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卡兹拉山一带呀，海拔4440。居高临下，等一下就回到下面，继续往卡兹拉山方向了。这边收拾完毕啊，这里就像没有来过一样啊。那么我们自己产生的垃圾已经放在统一的一个垃圾袋里面了，等一下直接带走就可以了。这里没有留下任何的东西啊。复原了，出发。下了一点点雨啊，这个坡有点陡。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。这个袋子怎么弄得这么脏的？来，下来，下来，来。OK， 下来了。10点钟了，这好像是在飘着小雪花。那么今天的行程大约是27公里啊，途经卡兹拉山垭口，东来伊村，往雪域天空之城的方向啊，大概是这么一个安排。中间吃2顿，看在观景台那里有没有补给，然后在东来伊村再吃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还是有点饿的，这会儿没有吃的。还真是飘着小雪花，现在的海拔高度4001啊，今天要爬升300多米，最高点好像4460多吧。现在几样东西轮着下，小雨、小雪花，还有点小冰雹啊，就跟撒盐一样啊。壮观了，停了，没下了。前面又是艳阳高照啊，这会儿又好晒呀。这是卡兹拉山这一带的这个地形啊，过了这一带就好了。越过山丘，绕过去。那就是地形上这样子，大拐呀，还好啊，到目前为止没刮什么风啊。还真有点饿了，厨子也饿了，加快速度啊！前面大鱼大肉啊！哎，天气又变了。又下起了小雪花、小冰雹啊！又下大了，下面大峡谷啊！我天！我先加快速度往前面去看看有没有补给啊，在观景台那里。厨子后面稍微慢一点，他那个包要调整一下。越下越大了，下吧，从前面，快了，从那边上去了，看这后边的天气啊。Hello，
我的天，又出太阳了，顶住啊，顶住啊！加把劲儿啊！在那儿了，厨子。今天是有一点辛苦，最主要早上基本上没有吃什么东西，喝了点营养快线，然后2个糖，主食什么那些是都没有的，所以他今天也没什么劲儿。我也是，没劲儿也得往上顶啊，也快了。人真的太渺小了。又飘起了雪，条件越苛刻，战斗力越强啊！加快速度，前方快了。越是畏首畏尾的，越是走得慢，越是走不过去，不如狠一点，再一鼓作气。下吧下吧，无所谓。马上了，马上到达第一个观景台呀，卡兹拉山垭口观景台呀，跑2步。哎，厨子呢？我看到他了，在下面那个拐角那里。还得往前面走啊，这看来没有补给啊。哎，加油啊！还给我飘雪，飘啊！没刮风就好，我怕刮风。这地图上标注的第一个观景台的位置不对呀，没有观景台呀，只能到下一个。有2个名字是重复的，都叫卡兹拉山垭口观景台呀。刚刚经过那里就没有观景台，还得往前面走啊。大太阳啊，这会儿飘大了雪啊。前面那一点点有个骑行的在推着的，往前面绕，到那里这是卡兹拉山垭口观景台呀。我来了，来了，终于上来了。4439，这没有补给啊，这没有人啊，荒废的。我怕厨子顶不住啊。我看到了，接着往前面走，那里有建筑，那里应该就是一个服务区之类的。终于抵达补给点啊！前面的2个地点应该是以前沿用的，后面应该没用了，这里应该才是的。这里又是观景台，又是服务区的，那么这里写着卡兹拉山服务区啊。这个天气啊，不得了！我是饿过头了，这会儿又有点不饿了，饿过头了，就冲破了那个饿的概念。我已经不在乎你饿不饿了，管你那么多，反正我要直奔这里。卡兹拉山都在这打卡了呢，啊！哇，又下大了，下的什么玩意儿啊？我只要不刮风啊，任你折腾，因为我没有防风的装备，只要不刮风，随便你折腾。这个颗粒的变大了，白色的都是啊。进礼堂的最后一关啊！过了卡兹拉山，明天后天，哎，小意思了。今天这一关是
最难的一关呢，其实也不算难，就是没有吃东西，其他都还好。车都快到了，垃圾提到这里扔了啊！哇，看看外面的景，吃个面吧。现在已经12:40了，剩下的路程就不着急了，还有19公里。排骨面加了2个煎蛋，舒坦。舒坦的。咬一口，哇，吃完面之后就这样子了，大雪也没有了啊，那小冰雹也没有了，又是晴空万里，天晴就赶紧溜了。哎呀，自由飞翔啊！哎，飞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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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哟，雪后的天气不得了啊！哎呀，哇，又在下了啊！一面天堂，再看看这边，哦呦，地狱啊！又下大了，吃蚕豆啊！哼，太过瘾了！只要爬完坡，吃完饭，就剩下就无所谓了。这云层里面还在打雷的，我一拍就不打了，是吧？在这里稍作休息啊，再补个水。写啥？茶马北道啊，有个小卖部，刚好马跑了，一望无边啊！果然了，到了下午这会儿。风就特别的大，现在的时间已经3点钟了，距离东来一村应该还有4公里多，到那可能稍作停留一会儿，然后再前往雪域天空之城啊。那么从东来一村到雪域天空之城呢，大约有200左右的一个爬升啊，那一段路大约是4公里啊。慢慢走吧，下午的风太大了。这一带的风是真的大，因为我这个运动相机有个功能是去风噪的，所以在录制的时候呢，基本上听不到什么太明显的什么大风这些的。然后前面是一路下去，有点太荒凉了。哎呀，土拨鼠啊！哎，回头吧，嘿，回个头吧，哥们儿。就比刚说，哎。它这个皮毛颜色还挺不一样的，它这个皮毛的颜色还不一样，好肥嘟嘟的。哎，就从那上面下来，绕，很快就要到东来一村了，这跟要天黑了一样，荒凉啊，简直是黄土高坡啊。又飘起了鹅毛大雪啊！前方到达东来一村，这会儿大太阳，下雨下雪，然后距离雪域天空之城还有5公里左右，就在远方那里，要拐出去啊！那里大约是爬升200左右啊，就剩下今天这里
最后一段了，就是很高的，从这条路一直沿着，然后沿着那个坡，然后再拐到后面去，那边就是礼堂的方向啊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4点钟了，我已经到达了东来伊川。那么距离今天的目的地雪域天空之城呢，还有4.6公里啊。在这里呢稍作休整一下，然后就接着出发了，看休息多久吧。反正4公里多，无非就是爬坡会辛苦一点。其实一旦过了那个坡度之后，就很快了。这里有一个什么川菜馆，在这里。外面又出太阳了，随便吃一点吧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来到6点钟了，到达 G318卡兹拉山服务区。那么雪域天空之城就在这里，但是已经关闭了，门是锁住的。那么现在的主要任务呢，找露营地。晚饭已经吃过了，就那会儿在东来伊村的时候。最重要的就是找露营地啊，我得这样子。不然的话，镜头上那个雪全部吹到镜头上了，这样就好一点。看有没有顶的地方啊，还是老规矩。厨子在后面也很快就过来了。过瘾的。关闭了，现在是下雪，但是雪域天空之城关着的。这在哪儿找呢？先扩大面积一下，外面还在下着大雪的，然后跟这边的服务区的工作人员沟通了一下，就是这个店里的，然后人家是同意在这里搭帐篷就可以了，非常感谢。然后的话，他们晚上是要关门的，早上9点钟开门。上厕所的话，到时候厕所也会关门，到时候厕所提前解决就行了。一人搞了一个青稞饼啊，没有吃过，试一试，第一回。很香啊，里面有土豆，还有什么？很脆，这个皮很脆的，好像都是土豆为主啊。帐篷全部搞定了。可能会有朋友好奇，在这里面为什么还搭帐篷呢？因为这里面还有人住，人家晚上会走来走去的，你躺在这儿也不好啊，对吧？所以必须要搭个帐篷。马上7点钟了，外面还是大风雪啊。哎呀，总算全搞定了，一天又结束了。今天晚上又可以安稳的在这里好好休息一下了。今天一天还是比较折腾的，天气原因啊，多项原因吧，但是最终主要是能平安下来嘛。那么今天内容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明天还是一样正常出发。